早晨7点，阳光还没能完全穿透厚重的窗帘。冯双他拉着拖鞋走进厨房，习惯性的打开冰箱门，想看看他昨晚炖好的燕窝，那是他用这个月加班费咬牙买的，想着连续吃一阵，调理一下自己因为熬夜赶项目而越来越差的脸色。保鲜层里原本应该放着4个白瓷炖盅的地方，现在只剩下3个。冯双的心猛地往下一沉，这已经是这个星期的第3次了。第一次少的时候，他以为自己记错了，或许是老公赵磊半夜饿了吃掉了一碗，他没在意。第2次少的时候，他问了赵磊，赵磊正刷着手机，头也没抬。我吃那玩意儿干嘛？甜腻腻的，还没一碗炸酱面，实在冯双心里犯了嘀咕，但也没多想，只当是自己忙糊涂了。可这第3次绝对不会错，他清清楚楚的记得，昨晚临睡前，他亲手将4个炖盅整齐的码放进去，现在缺了一个。家里除了他和赵磊，就只有一个人，他的小姑子，赵磊的妹妹赵倩。赵倩上个月刚从老家过来，说是城里工作不好找，暂时借住在哥哥嫂子家，等找到工作就搬走。这一住就是1个月。冯双关上冰箱门，动作有点重，发出砰的一声闷响。他靠在冰冷的冰箱门上，心里堵得厉害。那燕窝不便宜，他省吃俭用才舍得买。赵倩住进来这1个月，好吃懒做，工作找的3天打鱼2天晒网，家务活更是从来不沾手。这些冯双都忍了，毕竟她是赵磊的亲妹妹，是婆婆的心头肉。冯双不想让赵磊为难，也不想背上一个容不下小姑子的恶名，可这偷吃燕窝算怎么回事？连声招呼都不打，偷偷摸摸的拿，这是把他冯双当傻子，还是觉得他好欺负？双双，站这儿发什么呆呢？快点，我上班要迟到了。赵磊一边打着领带，一边从卧室走出来，语气里带着惯常的不耐烦。冯双深吸一口气，转过身，尽量让自己的语气平静。磊子，我放在冰箱里的燕窝又少了1碗。赵磊系领带的动作顿了一下，随即又继续满不在乎地说，哦，可能又是小倩吃了吧，她年纪小，贪嘴，你当嫂子的，别跟她计较1碗燕窝，这不是计较不计较的问题。冯双的火气有点压不住了，她要是想吃，大大方方跟我说一声，我能不给她吃吗？这么偷偷摸摸的，像什么样子？这已经是第3次了。赵磊皱起眉头，似乎觉得冯双在无理取闹。哎呀，多大点事儿啊，1碗燕窝而已，吃了就吃了呗。她是我妹，吃你点东西怎么了？你这当嫂子的怎么这么小气？我小气？冯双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。赵磊，你讲不讲道理？这燕窝是我花钱买的，我加班加到半夜的时候，你怎么不说我小气？你妹妹整天在家躺着玩手机，偷吃我的东西，反倒成了我小气。行了行了，赵磊不耐烦地挥挥手，打断冯双的话，我上班要迟到了，没空跟你吵这个。1碗燕窝，至于吗？晚上回来我说说他，行了吧？真是的，一天天净找事。说完，他抓起公文包，头也不回地出了门，留下冯双一个人站在原地，浑身发冷。找事？原来在她丈夫眼里，她维护自己的权益，竟然是在找事，而那个真正做错了事的人，却成了需要被包容的小孩子。委屈、愤怒，还有一种深深的无力感，像潮水一样淹没了她。她在这个家里到底算什么？一个免费的保姆，一个可以随意被索取的对象。中午休息的时候，冯双还是没忍住，给赵倩发了一条微信，语气尽量委婉。小倩，冰箱里的燕窝是你吃的吗？那个是我用来调理身体的，如果你想吃的话，跟我说一声就好。消息发出去，石沉大海，直到下午快下班，赵倩才慢悠悠地回了一条语音。点开一听，那声音娇滴滴的，带着几分理所当然，嫂子，是我吃的呀，我看你炖了那么多，以为你吃不完呢，味道还挺好的，就是有点太甜了。冯双盯着手机屏幕，气得手指发抖。吃不完？他哪只眼睛看到吃不完，连句道歉都没有，反而挑剔起味道来了。他强压着火气，
回复道，那是按我自己的口味炖的，下次你想吃的话，提前告诉我，我给你单独做一份。赵倩的回信很快又来了，依旧是语音，哎呀嫂子，不用那么麻烦了，我吃你那份就行，反正你是我嫂子，咱俩还分那么清楚干嘛？对了嫂子，我那条白色的连衣裙你帮我洗了没？我明天想穿呢。冯双闭上眼，靠在办公椅上，胸口剧烈起伏，不分彼此。他可从来没想过要跟赵倩不分彼此，这种被强行捆绑，被理所当然索取的感觉让他恶心。晚上回到家，气氛更加诡异。赵倩像没事人一样窝在沙发上，一边嗑瓜子一边追剧，瓜子皮扔得满地都是。看见冯双回来，眼皮都没抬一下。婆婆的视频电话恰在此时打了过来，是打给赵磊的。赵磊接起来，热情地跟母亲寒暄，没说几句就把手机镜头转向了赵倩。妈，你看小倩在我们这儿好着呢，胖了不少。屏幕里婆婆笑得见牙不见眼，好好好，胖点好，小倩啊，在哥哥嫂子家要听话，别给你哥你嫂子添麻烦，知道吗？赵倩立刻丢下瓜子，凑到镜头前，抱着赵磊的胳膊撒娇地说，妈，我可听话了，嫂子对我也特别好，天天给我做好吃的，比在家的时候还好呢。说着，他还故意瞥了冯双一眼，眼神里带着一丝不易察觉的挑衅。冯双正在厨房洗菜，水声哗哗，却清晰地听到了赵倩的话。他攥紧了手里的菜叶，指甲几乎要掐进肉里，对他特别好，天天做好吃的。这谎话真是张口就来。赵磊显然很受用妹妹这套说辞，笑着对手机说，妈，你就放心吧，双双还能亏待了你宝贝闺女。婆婆在电话那头连声说，那就好，那就好，小倩要记得谢谢你嫂子啊。赵倩甜甜的应着，知道啦，妈，我跟嫂子可亲了。冯双默默地关上水龙头，厨房里瞬间安静下来。他感觉自己和这个家格格不入，他们才是一家人，其乐融融，而他只是一个外人，一个需要被提醒不要亏待小姑子的外人。夜里，冯双躺在床上，背对着赵磊，睁着眼睛睡不着。赵磊似乎也觉得白天的话有些重，翻过身，试图缓和气氛。双双还生气呢？小倩她就是不懂事，你别跟她一般见识。冯双没说话。赵磊叹了口气，他就住一阵子，找到工作就走了。你就当给我个面子，忍一忍，行吗？我妈最疼他，要是知道我们闹矛盾，肯定又得操心，又是忍一忍。为了他的面子，为了不让婆婆操心，他就要无限度的忍下去。冯双的心一点一点的凉透了。他忽然想起结婚前母亲拉着他的手说的话，双双，嫁过去就是别人家的人了，凡事要忍让，吃亏是福。可现在这福他都快吃不下了。第二天，冯双特意请了半天假，他去了一趟超市，买回了新的燕窝，还有几样别的滋补品。回到家，赵倩不在，估计又是出去玩了。冯双走进厨房，仔细的清洗炖盅，泡发燕窝。他的动作很慢，很仔细，心里却在盘算着另一个计划，一个大胆的，甚至有些冒险的计划。他知道直接对峙没有用，赵倩会抵赖，赵磊会和稀泥，最后不了了之，反而显得他斤斤计较。他需要证据，需要让赵倩的行为暴露在光天化日之下，需要让赵磊和婆婆都看清楚，这个乖巧的小姑子到底是个什么样子。炖燕窝的时候，他按照往常的步骤加了冰糖、枸杞，但在将燕窝分装进炖盅之前，他停顿了一下。他打开调料柜，拿出了那个白色的盐罐，舀了满满一勺雪白的精盐，停顿在空中。他的心跳得有些快，这样做对吗？会不会太过分了？但一想到赵倩那理所当然的表情，赵磊那不分青红皂白的偏袒，婆婆那看似关心实则施压的话语，冯双的眼神冷了下来。他将第一勺盐均匀地撒在了其中一个炖盅里，想了想，又加了2勺，整整3勺盐，足够让任何一个毫无防备的人尝到终生难忘的滋味。
他小心翼翼地将这份加料的燕窝放在冰箱保鲜层最靠里的位置，用其他几个正常的炖盅稍微挡了一下，然后他像什么都没发生一样，继续做自己的事情。他倒要看看那个偷吃的人会不会再次出现。第一天风平浪静，冰箱里的燕窝没有少，冯双甚至有点怀疑是不是自己猜错了，或者赵倩察觉到了什么。第二天晚上，冯双下班回家，他像往常一样先去开冰箱拿东西，目光扫过保鲜层，心里咯噔一下，最靠里的那个加料的炖盅不见了，取而代之的是一个空出来的位置。冯双的心跳骤然加速，混合着一种报复的快感和一丝不安。他不动声色地关上冰箱门，开始准备晚饭。赵倩没有出来，她的卧室门紧闭着。赵磊回来后也没发现异常，只是随口问了句：小倩呢？又出去玩了？冯双摇摇头，不知道，可能在睡觉吧。晚饭做好，赵倩依旧没出来。赵磊去敲门，小倩，吃饭了。里面传来赵倩有些含糊的声音：哥，你们吃吧，我不饿，有点不舒服。赵磊皱了皱眉，但也没多想，行吧，那你休息会儿，饿了再吃。冯双默默地吃着饭，心里清楚，那3勺盐开始起作用了。第二天，高潮来了。冯双是被一阵压抑的呻吟声和急促的电话铃声吵醒的。天刚蒙蒙亮，他竖起耳朵，听到隔壁赵倩房间里传来断断续续的哭声，紧接着是赵倩带着哭腔拨通电话的声音，在寂静的清晨格外清晰。妈，呜呜呜，妈，我肚子好痛，痛死我了。冯双立刻坐起身，推了推身边的赵磊。赵磊也醒了，迷迷糊糊地问：怎么了？好像是小倩，她在打电话，说肚子痛。冯双的语气带着恰到好处的担忧。赵磊一个机灵，彻底清醒了，赶紧披上衣服下床，冲向赵倩的房间。冯双跟在他身后。赵倩的房门虚掩着，里面传来她嚎啕大哭的声音：妈，真的痛，像是肠子搅在一起了，呜呜，是不是得了什么疾病啊？会不会死啊妈？赵磊推门进去，只见赵倩蜷缩在床上，脸色苍白，满头大汗，手机还贴在耳边。小倩，你怎么了？赵磊也慌了神。电话那头，婆婆的声音急得变了调，透过听筒传出来：怎么回事？怎么突然肚子痛？小磊，你听着，赶紧送你妹妹去医院，快啊！赵磊连声答应：好，妈，你别急，我马上送她去医院。他试图去扶赵倩：小倩，走，哥带你去医院。赵倩哭得一把鼻涕一把泪：哥，呜呜痛，我是不是要死了？冯双站在门口，冷静地看着这场混乱。他知道时机到了，他走上前，用关心的语气问：小倩，你昨天晚上吃什么了？怎么会突然肚子痛得这么厉害？赵倩正痛得死去活来，脑子也不清楚了，顺着冯双的话就哭诉：我没吃什么啊，就跟平时一样，吃了点零食。哦，对了，昨晚我饿了，就吃了冰箱里的一碗燕窝。话音落下，房间里瞬间安静了1秒，连赵倩的哭声都小了一些。她似乎也意识到自己说漏嘴了。赵磊的动作僵住了，他猛地抬头看向冯双。冯双脸上的担忧一点点褪去，取而代之的是一种冰冷的平静。他看着赵磊，一字一句的清晰的说道：燕窝，你说的是我放在冰箱最里面加了整整3勺盐的那一碗吗？赵磊的脸瞬间变得惨白，他看看痛苦不堪的妹妹，又看看面无表情的妻子，眼神里充满了震惊、困惑，还有一丝不易察觉的恐慌。电话那头的婆婆似乎听到了这边的对话，声音尖锐的传出来：什么盐？小磊，到底怎么回事？冯双没有理会婆婆的尖叫，也没有去看赵磊惨白的脸，她只是静静地站在那里，仿佛一个局外人，看着这场由一碗燕窝引发的闹剧，终于拉开了她应有的帷幕。她心里清楚，这仅仅是个开始，真正的风暴还在后面，而她已经做好了准备。赵倩的哭声像被掐住脖子一样戛然而止，她瞪大了眼睛，难以置信地看着冯双，
连肚子疼都好像忘了。盐3勺盐，他喃喃着，脸色从惨白变成了死灰。赵雷猛地回过神，冲冯双低吼：冯双，你疯了，你往燕窝里加盐，你想害死小倩吗？他的声音因为愤怒和恐慌而颤抖。冯双迎上他喷火的目光，语气平静的可怕。害他？我哪知道他会偷吃？偷这个字他咬得格外重，那是我给自己准备的。我最近加班多，气血虚，中医说可以适当吃点咸口的燕窝补气。怎么，我给自己做点吃的，还得提前向你们打报告？赵磊被噎得一时说不出话，张着嘴像条离水的鱼。电话里婆婆的声音变得尖利刺耳：冯双，你安的什么心？小倩要是有个3长2短，我跟你没完。小磊，你还愣着干什么？快送小倩去医院洗胃啊！对，医院，先去医院。赵磊如梦初醒，手忙脚乱的去扶赵倩，赵倩却猛地甩开他的手，指着冯双，眼泪汹涌而出，这次带着真切的委屈和愤怒。嫂子，你太恶毒了，你明明知道我会吃，你是故意的。冯双轻轻笑了一下，那笑容里没有一丝温度。我知道，我怎么会知道？前2次燕窝不见了，我问你哥，你哥说你贪嘴，让我别计较。我还以为经过上次，你知道那是我的东西，不会再碰了。他看向赵磊，眼神锐利。磊子，你不是说1碗燕窝而已，吃了就吃了，自家人别计较吗？赵磊的脸一阵红一阵白，冯双的话像一个个耳光，扇得他哑口无言。他当初和稀泥的话，现在成了扎回自己身上的刺。别说了，先去医院。赵磊几乎是粗暴地拉起赵倩，逃也似的冲出了家门，门被砰的一声甩上，震得墙壁似乎都晃了晃。房间里瞬间只剩下冯双一个人，刚才的混乱和喧嚣戛然而止，留下死一般的寂静。他缓缓走到客厅沙发边，坐下。清晨的阳光透过窗帘缝隙照进来，在地板上投下一道狭长的光带，灰尘在光里飞舞。冯双伸出手，看着自己的指尖，微微有些颤抖，不是害怕，是一种压抑太久后终于释放的虚脱感。他拿出手机，屏幕解锁，界面停留在微信上，那个名为幸福一家人的群里，最后一条消息还是昨天婆婆发的一条养生链接。冯双的手指在屏幕上悬停片刻，然后开始打字，他的语气平静，甚至带着点无奈和委屈。妈，磊子刚送小倩去医院了。事情是这样的，我最近身体不适，炖了点燕窝调理，其中1碗按医生建议加了点盐，没想到小倩晚上饿了，没看清楚，把我那碗咸的吃了，现在肚子不舒服。我们都吓坏了，雷子已经赶紧送她去医院了，希望小倩没事。叹气，消息发出去，他没提偷字，也没提之前的2次，他只是陈述了一个不小心误食的意外，把赵倩偷吃的行为轻描淡写的归结为没看清楚，把自己加盐的行为合理化为医生建议，把自己放在了担忧无辜的位置上。果然，群里瞬间炸锅了。先是婆婆几乎秒回，一连串的语音，点开全是气急败坏的尖叫。医生建议，哪个医生让你往燕窝里放3勺盐？冯双你编，你继续编，小倩要是有事，我饶不了你。紧接着，常年潜水的姑姑冒泡了。哎呦，怎么回事啊？燕窝里加盐，听着都新鲜。小倩这孩子也是，怎么乱吃东西呢？疑惑，大伯也出来了。小磊，到医院了没？情况严重吗？赶紧检查清楚，别是别的毛病。关切。三姨奶发了个阿弥陀佛的表情。孩子们没事就好，误会都是误会。双双也是好心，小倩也是不小心，和稀泥。冯双冷冷地看着屏幕上一跳一跳的消息，婆婆的愤怒在她意料之中，亲戚们看似关心，实则看热闹的心态，她也一清二楚。她没再回复，任由群里消息翻滚。现在着急的不是她，社区医院急诊室，医生给赵倩做了检查，问了情况，吃了很咸的东西。医生皱着眉，急性肠胃刺激，问题不大，挂点水，补充点电解质，
休息一下就好，以后饮食注意点。赵倩躺在病床上，挂着点滴，脸色好了一些，但依旧委委屈屈的抽噎着。赵磊松了口气，这才有空看手机，一点开微信，幸福一家人群里99加的消息，还有母亲好几个未接来电，他头皮一阵发麻。他先点开群聊，往上翻，看到了冯双发的那条消息。看完内容，赵磊的脸色变得极其难看。冯双这条消息看似解释，实则把他们全都架在火上了。尤其是那句没想到小倩晚上饿了，没看清楚，简直是杀人诛心。群里亲戚们虽然没明说，但字里行间都在暗示是赵倩乱动别人东西惹的祸。这时婆婆的电话又打了进来，赵磊硬着头皮接听。妈，赵磊，你到底怎么回事？冯双那个女人给小倩下毒，你就这么看着？她那条消息什么意思？想把责任都推给小倩是不是？婆婆的声音像机关枪。妈，你小点声，什么下毒？没那么严重，医生说了，就是吃坏肚子。赵磊试图解释，我不管医生怎么说，小倩现在人在医院躺着。我告诉你赵磊，这次你必须给我个交代，你必须狠狠骂冯双一顿，不然我明天就买票去你们那儿，我亲自跟他算账。婆婆根本不听解释，咆哮着下达了最后通牒。挂了电话，赵磊只觉得一个头两个大。他看向病床上的妹妹，烦躁地问，你也是？明明知道那是你嫂子的东西，你怎么又去拿？还专挑那碗加料的。赵倩一听，哭得更凶了，哥，你怎么也怪我？我怎么知道他那么阴险，往里面加盐？他就是故意的，他肯定是因为前2次的事情报复我。哥，你要给我做主啊！赵磊看着妹妹梨花带雨的样子，又想到母亲在电话里的咆哮，再想到冯双那条把他置于不义之地的消息，一股邪火猛地窜上心头。对，都是冯双的错。如果他不大惊小怪，如果他不去计较那2碗燕窝，如果他不加盐，就根本不会有今天这些破事。他明明可以忍一忍的，为什么非要闹成这样，让他里外不是人？赵磊豁然起身，对赵倩说，你好好休息，我回去一趟。他得回去，必须让冯双认识到错误，必须让他去群里道歉，把话说清楚，平息母亲的怒火。冯双在家慢条斯理的给自己煮了碗面，刚吃完，门就被钥匙粗暴的打开了。赵磊怒气冲冲的走进来，脸色铁青，一把将钥匙摔在鞋柜上，发出刺耳的响声。冯双，你看看你干的好事。他指着冯双，手指都在抖。冯双拿起纸巾擦了擦嘴，抬眼看他，眼神平静无波。小倩怎么样了？你还有脸问？急性肠胃炎，在医院挂水。赵磊低吼，还有群里，你发那条消息什么意思？你想让所有人都看我们家的笑话吗？笑话？冯双放下纸巾，我只是实话实说。难道小倩不是自己吃了那碗燕窝？难道不是我按医生建议做的？难道前2次燕窝不是她吃的？一连3个反问，句句在理。赵磊被堵得胸口发闷，他强词夺理，那你也不能加那么多盐，你就是存心的。哦，冯双微微挑眉，我给自己做吃的，放多少盐，需要经过小姑子批准，还是说这个家我连吃点咸口的资格都没有了？你强词夺理。赵磊说不过他，气得额头青筋暴起。你现在立刻去群里道歉，就说你是故意的，是你不对，求小倩原谅。冯双看着他，像在看一个陌生人。这就是她结婚3年一直忍让维护的丈夫，遇到事情不分青红皂白，永远只会让他道歉，让他忍。他忽然觉得无比疲惫，也无比清醒。他缓缓站起身，看着赵磊的眼睛，一字一句地说，赵磊，你听好了，第一，我不会道歉，做错事的不是我。第二，赵倩必须为她的行为道歉，为她偷吃燕窝，为她颠倒黑白。第三，冯双顿了顿，声音冷了下去，这个家如果只能容得下忍气吞声的我，容不下一个讲道理的我，那我看也没有继续下去的必要了。赵磊愣住了，他没想到冯双会说出这么决绝的话。你什么意思？意思就是
冯双扯了扯嘴角，如果你们觉得赵倩没错，错的是我，那好，我走，你们一家人好好过。说完，他不再看赵磊，转身走进卧室，开始收拾自己的东西，动作不快，但异常坚决。赵磊僵在原地，看着冯双的背影，脑子里一片混乱。他从来没想过，一向温顺的冯双会有如此强硬的一面。道歉，让他走。不行，母亲那边没法交代，亲戚们会怎么看？而且冯双走了，谁做饭，谁收拾屋子，谁帮他打理那些琐事？直到这一刻，赵磊才隐约意识到，他似乎要失去什么了。而冯双拉出行李箱的动作没有一丝犹豫，他知道这场仗他必须打赢，为了自己，也为了以后。赵磊看着冯双真的开始往行李箱里装衣服，这才彻底慌了神。他一个箭步冲进卧室，按住冯双的手腕。你干什么？闹够了没有？他的声音带着色厉内荏的颤抖。冯双甩开他的手，继续把一件毛衣叠好，放进箱子。我没闹，我很认真。他的平静比歇斯底里更让赵磊害怕。就因为这点小事，至于吗？冯双，你什么时候变得这么斤斤计较了？赵磊试图用过去的逻辑说服他，小倩是不对，我说她了还不行吗？妈那边我去解释，你非要闹到离婚这一步？小事。冯双停下手，抬头看他，眼神里是彻底的失望。赵磊，在你眼里，你妹妹偷东西是小事，你妈不分青红皂白骂我是小事，你永远偏袒他们，让我受委屈也是小事。他拉上行李箱的拉链，声音清晰而冰冷，但在我这里，不是，这不是一碗燕窝的事，这是尊重问题。我在这个家里没有得到应有的尊重。赵磊被堵得哑口无言，脸涨得通红。尊重？我怎么不尊重你了？让你吃，让你穿，缺你什么了？冯双简直要气笑了。对，我谢谢你让我吃饱穿暖，所以我就活该当牛做马，活该被你们一家人当成外人欺负。他拉起行李箱的拉杆，绕过赵磊就要往外走。冯双，赵磊彻底急了，堵在门口，你不准走，今天这事不说清楚，谁也别想走。说清楚。冯双看着他，好，那我们就说清楚。他拿出手机，直接点开了和婆婆的语音通话，按了免提。妈，磊子说他跟您解释，正好你也听听，这事儿到底该怎么解决。赵磊想抢手机已经来不及了，电话几乎是瞬间就被接通，婆婆尖利的声音炸响在房间里。解释？还有什么好解释的？赵磊，你是不是还没让那个恶毒女人给我跪下道歉？他人呢？让他滚过来跟我说话。冯双把手机拿近一些，语气不卑不亢。妈，是我。冯双电话那头顿了一下，随即是更猛烈的炮火。冯双，你还有脸叫我妈？你给我儿子灌了什么迷魂汤，让他连亲妹妹都不管了？我告诉你，小倩要是有事，我跟你拼命。妈，小倩没事，医生说了，只是肠胃刺激。冯双的声音依旧平静。我们现在说的是另一件事，关于赵倩连续3次不打招呼偷吃我燕窝的事。偷？你说偷？那是你小姑子，吃你点东西怎么了？你这个当嫂子的就这么容不下人，怪不得小倩总跟我说在你这里受委屈。冯双眼神一冷，原来赵倩背后还说了这么多。妈，您这话我就不明白了，她偷吃我的东西，怎么反倒成了我让她受委屈？怎么不是委屈？你明知道她会吃，还往里面加盐，你就是故意的。你心肠怎么这么歹毒？妈，冯双打断他，语气加重，请您搞清楚先后顺序，是先有她偷吃，才有我加盐。如果她不偷吃，别说加盐，我就是加砒霜也害不到她，不是吗？你强词夺理。婆婆被噎住，开始胡搅蛮缠。我不管，你必须给小倩道歉，否则我没你这个儿媳妇。冯双看了一眼旁边脸色煞白的赵磊，对着手机清晰地说道，好，既然您这么说，那我也表个态。第一，道歉不可能，该道歉的是赵倩。第二，赵倩必须立刻从我家搬出去。第三，如果赵磊和您一样认为错的是我，那这日子
确实没必要过了。说完，他直接挂断了电话，房间里一片死寂。赵磊目瞪口呆地看着冯双，仿佛第一次认识他。他没想到冯双敢这么直接地跟他母亲硬刚，还把话说得这么绝。冯双把手机放回口袋，看着赵磊，你都听到了，现在你怎么选？是站在你妈和你妹妹那边，坚持让我这个恶毒的媳妇道歉，还是站在我这边，让你那个不懂事的妹妹为她的行为负责？他把问题赤裸裸地摆在了赵磊面前，逼他做出选择，没有和稀泥的余地。赵磊的嘴唇哆嗦着，看看冯双，又看看门口，额头上渗出冷汗。他习惯了冯双的忍让，习惯了母亲和妹妹的依赖，从来没想过自己会被逼到这样一个两难的境地。一边是强势的母亲和娇惯的妹妹，一边是突然变得陌生而强硬的妻子。他张了张嘴，却发现自己发不出任何声音。冯双看着他挣扎的样子，心里最后一点期待也熄灭了。他拉起行李箱，看来你已经做出选择了。他推开愣神的赵磊，打开门，头也不回地走了出去。高跟鞋敲击地面的声音在空旷的楼道里回响，格外清晰、决绝，而又带着一种解脱。赵磊僵在原地，直到关门声传来，才猛地惊醒。他冲出门，对着楼梯口大喊：冯双，你给我回来！回应他的只有楼下汽车发动机启动的声音，然后渐行渐远。赵磊靠着门框慢慢滑坐到地上，家里突然变得无比安静，也无比空旷。餐桌上还放着冯双没吃完的面碗，沙发上扔着他常用的抱枕。这个家似乎一下子失去了温度。他的手机又开始疯狂震动，是母亲，是妹妹，是家族群里不断弹出的消息，所有的声音都在指责、抱怨、逼迫他。赵磊抱着头，第一次感到一种铺天盖地的茫然和后悔。他好像真的把冯双弄丢了。而此刻，冯双开着车，行驶在清晨的车流里，车窗开着，冷风吹在脸上，带着诗意。他才发现自己哭了，不是委屈，而是为过去那个一味忍让的自己。他擦掉眼泪，深吸一口气，眼神变得坚定。他不是回娘家，而是直接开向了市中心的一家律师事务所。有些底线一旦突破，就再也回不去了。有些仗既然开始了，就必须打赢。他拿出手机，拨通了一个号码。喂，李律师吗？我是冯双，我想咨询一下关于离婚以及婚前财产分割的问题。他的声音冷静而清晰，不带一丝犹豫。阳光透过车窗照进来，落在他握着方向盘的坚定手指上。新的战斗才刚刚开始。冯双的车并没有开往律师事务所，在最后一个路口，他猛打方向盘，拐进了市图书馆的地下停车场。熄火，车内瞬间被寂静包围，只有空调细微的出风声。他需要冷静。冲动是魔鬼，尤其是在决定婚姻去留的关口。刚才在家里的强硬，一半是积压已久的爆发，另一半是演给赵磊和他家人看的戏。他必须让他们看到他的底线和决绝，但真要到对簿公堂那一步，需要更周密的计划。他拿出手机，没有打给律师，而是打给了他最好的朋友苏曼。电话几乎秒接。双双，怎么这个点打电话？你声音不对，怎么了？苏曼敏锐地察觉到了异常。冯双深吸一口气，把事情经过，包括燕窝、加盐、赵倩进医院，以及他和赵磊婆婆的彻底摊牌，简明扼要地说了一遍。苏曼在电话那头听得倒吸凉气。我的天，赵倩真敢啊！赵磊和他妈还是不是人？你就该多加几勺盐，咸死那个白莲花。骂完，苏曼立刻冷静下来。你现在在哪儿？安全吗？别开车乱晃，来我家。我在图书馆停车场。曼曼，我没事，我很清醒。冯双语气平静。我现在不能去你家，赵磊可能会去找。我需要找个他绝对想不到的地方，安静几天，好好想想。苏曼立刻明白了，明白，去老地方，房卡还在老位置，我这就跟物业打招呼，你需要什么，我给你送过去。老地方是苏曼早年投资的一套小公寓，位置隐蔽，
设施齐全，偶尔用来当他们的避难所或加班宿舍。帮我带几件换洗衣服和日常用品就行，其他的我自己买。另外，冯双顿了顿，慢慢帮我找个靠谱的离婚律师，要擅长处理财产纠纷的。尤其是我这种情况，他婚前按揭买的那套小房子，婚后两人一起还贷，装修和家电也是婚后共同出资，这部分必须厘清，放心，包在我身上。苏曼一口答应，你赶紧过去安顿好，保持联系，有事立刻打我电话。挂了电话，冯双定了定神，重新发动车子，驶向那个只有他和苏曼知道的地址。与此同时，赵磊家已经乱成了一锅粥。赵磊瘫坐在门口，脑子嗡嗡作响，母亲的电话一个接一个，他不敢接，最后直接调了静音。家族群里已经炸了锅，各种猜测、指责，看似关心实则打探的消息刷了屏。小磊，到底怎么回事？双双真走了？惊讶，一家人有什么不能好好说？快把双双找回来啊！焦急，不是我说，小倩住哥哥嫂子家，是得注意点分寸。暗示，磊子，妈血压都气高了，你赶紧安抚一下。责备。赵磊烦躁地把手机扔到一边，他挣扎着爬起来，冲进卧室。衣柜里，冯双常穿的那几件衣服不见了，他的行李箱也没了，梳妆台上属于他的护肤品、化妆品空了一大片，他是真的走了，不是赌气，是来真的。这个认知让赵磊心里一阵发慌，他习惯了这个家井井有条，习惯了下班有热饭热菜，习惯了脏衣服第二天会神奇的变干净，习惯了所有琐事都由冯双打理。他甚至想不起来燃气卡在哪里交费，物业电话是多少。失去冯双的实感，此刻才尖锐地刺向他。哥，我饿了，医院的东西难吃死了。赵倩有气无力的声音从客厅传来，她挂完水，肚子不疼了，就被赵磊接了回来，此刻正虚弱地窝在沙发上。赵磊一股邪火猛地窜上来，都是因为他，要不是他贪嘴偷吃，要不是他惹是生非，冯双怎么会走？这个家怎么会变成这样？他冲出卧室，对着赵倩吼道：吃吃吃，你就知道吃，要不是你，能搞成这样吗？赵倩被吼得一哆嗦，顿时委屈的扁嘴，眼泪说来就来。哥，你凶我，是嫂子害我进医院，你怎么还怪我？妈妈，你看哥。他下意识又想找靠山，拿起手机就要给婆婆打电话。够了！赵磊一把抢过他的手机，眼睛通红，你还嫌不够乱吗？要不是你总在妈面前搬弄是非，妈会对双双那么大意见？赵倩被赵磊从未有过的凶狠吓住了，哭声卡在喉咙里。我没有，有没有？你心里清楚。赵磊指着他，赵倩，我告诉你，你马上给我收拾你的东西，等你稍微好点，立刻给我搬出去。找房子也好，回老家也好，随便你，我这里容不下你了。赵倩彻底傻了，她没想到一向纵容她的哥哥会突然翻脸。哥，你要赶我走，我是你亲妹妹啊，为了冯双那个外人，你要赶我走？外人？赵磊惨笑一声，现在看起来，你才像个外人，专门来拆散我这个家的外人。他的话像刀子一样扎在赵倩心上，他也彻底恼了，从沙发上跳起来，虽然腿还有点软，但气势不减。好，赵磊，你够狠，我走，我现在就走，我这就给妈打电话，让她看看她养的好儿子是怎么为了老婆欺负亲妹妹的。他抢回手机，哭着跑回客房，砰地关上门，里面立刻传来嚎啕大哭和打电话诉苦的声音。赵磊听着妹妹的哭声和隐约传来的母亲在电话里的叫骂，疲惫地跌坐在沙发上，双手插进头发里，一团乱麻。怎么办？他现在该怎么办？去把冯双找回来，可去哪里找？他会回来吗？就算找回来，母亲和妹妹这边又怎么交代？不找，难道真就这么离婚？赵磊脑子里乱糟糟的，第一次感到如此无助和迷茫。他下意识地拿出手机，翻到冯双的微信，聊天记录还停留在前几天，他让他帮忙交电费。他犹豫着打了一行字：双双，你在哪儿？我们谈谈好不好？
消息发出去，前面立刻出现了一个红色的感叹号，消息已发出，但被对方拒收了。冯双把他拉黑了，赵磊的心猛地沉了下去。而此刻，冯双已经安然坐在了苏曼那套整洁的小公寓里，他洗了个热水澡，换上了苏曼刚刚送来的干净衣服。苏曼不仅带来了生活用品，还带来了一个牛皮纸袋。喏，你要的资料。苏曼把纸袋递给他。张律师，我们公司的法律顾问，专打离婚和财产官司，口碑很好。这是他的资料和初步咨询意见。冯双接过，心里一暖，曼曼，谢谢你，跟我还客气啥？苏曼摆摆手，认真地看着他，双双，你真想好了，要离？冯双打开纸袋，抽出里面的文件，目光坚定，不是我想离，是那个家已经没有我的立足之地了。以前我总想着忍一忍，退一步，海阔天空，但现在我明白了，有些人你越忍，他越觉得你好欺负。这次我不会再退了。他拿起张律师的资料，仔细看了起来，阳光透过窗户，照在他专注的侧脸上，勾勒出一种前所未有的坚韧轮廓。苏曼看着这样的冯双，忽然觉得那个一味温柔忍让的好友，好像真的不一样了。一场由一碗燕窝引发的风暴，正在悄然改变着每个人的命运轨迹，而真正的博弈才刚刚拉开序幕。好的，这是接下来的剧情发展。冯双在苏曼的公寓里安顿下来后，并没有沉浸在悲伤或愤怒中，他做的第一件事是列了一张清单，收集证据，理清财产，稳住工作，评估赵磊的反应。他先打开手机，开始仔细截图。微信聊天记录里，赵磊说他小气、找事的言论；家族群里，婆婆不分青红皂白的指责和赵倩看似无辜的发言，以及之前赵倩承认偷吃燕窝的语音，这些都是未来可能需要的证据。然后他登录网上银行，将婚后共同的银行卡里的资金流水打印出来，尤其标注了用于家庭共同开支房贷、装修、日常消费以及赵磊不定期转给婆婆和赵倩的款项。婚前那套房子的购房合同、贷款合同、还款记录，他早就整理好了电子版。做完这些，他才深吸一口气，拨通了张律师的电话。电话那头的张律师声音沉稳、专业。冯双条理清晰地将情况说明，重点强调了赵倩长期记住带来的矛盾，赵磊和婆婆的不公正对待，以及此次燕窝事件作为导火索。冯女士，您的情况我初步了解了。张律师说，从法律角度看，您往自己食用的燕窝里加盐，主观上很难被认定为故意伤害。赵倩女士未经允许食用，自身存在过错。现在的关键，一是感情却已破裂的证据，二是夫妻共同财产的分割。您提到的婚前房产、婚后共同还贷部分，以及装修家电投入，属于夫妻共同财产，可以主张分割。另外，如果您能证明赵磊先生对其妹妹的过度经济支持，损害了夫妻共同财产权益，也可以主张追回。张律师的建议清晰明了，给了冯双一颗定心丸。谢谢张律师，我需要一些时间整理更详细的材料，然后正式委托您。没问题，冯女士，随时联系。挂了电话，冯双心里踏实了不少。知识就是力量，了解规则才能更好地保护自己。另一边，赵磊的日子就没那么好过了。冯双拉黑了他，电话也不接。他像无头苍蝇一样找遍了冯双可能去的朋友家，包括苏曼那里，但都被礼貌地告知没看见或不清楚。家里冷锅冷灶，外卖盒子堆在门口。赵倩虽然没立刻搬走，但整天躲在客房里，不是哭哭啼啼给婆婆打电话，就是点一堆昂贵的外卖，账单自然算在赵磊头上。婆婆几乎每天都要打10几个电话来骂赵磊，逼他立刻把冯双抓回来道歉，或者直接离婚。这种狠毒的女人不能要。家族群里的消息他也懒得看了，无非是些看热闹不嫌事大的议论。焦头烂额之际，赵磊收到了物业的催缴单，又发现车险快到期了。这些以往都是冯双记得并处理的，他第一次深切体会到冯双在这个家里承担了多少隐形劳动。烦躁、后悔，
还有一丝不甘纠缠着他。最后，他硬着头皮用同事的手机给冯双发了一条长长的短信：双双，我知道错了，以前是我不对，没有考虑到你的感受。小倩我会让她尽快搬走，妈那边我也会去说，我们好好谈谈，行吗？这个家不能没有你。短信发出去，石沉大海。冯双看到了短信，心里毫无波澜。这种迟来的、被现实逼出来的认错太廉价了。他只回了一句：谈谈可以，等我通知时间地点。另外，请先让赵倩搬走，并让你母亲停止对我的污蔑和骚扰，这是谈的前提。语气公事公办，没有一丝感情色彩。赵磊收到回复，心里一凉，但至少冯双愿意谈了。他立刻冲进赵倩的房间，不顾她的哭闹，强行帮她订了3天后回老家的高铁票，然后又给母亲打电话，几乎是哀求她暂时别再插手。婆婆在电话那头气得直骂，娶了媳妇忘了娘。但听说冯双愿意谈，也勉强压下了火气，想看看冯双到底要耍什么花样。短暂的平静下，暗流涌动。3天后，赵倩不情不愿地走了，临走前还把家里弄得一团糟。赵磊看着狼藉的家，叹了口气，开始笨手笨脚的收拾。他第一次发现打扫卫生这么累，油污这么难擦，垃圾袋这么容易破。而冯双在这3天里已经整理好了所有财务证据，并与张律师进行了深入的沟通，明确了己方的底线和谈判策略。他选了一家离苏曼公寓不远的环境安静的咖啡馆包间作为谈判地点，然后他通知了赵磊时间地点，并明确表示我会带一位朋友陪同。他没说是律师，留了个心眼。谈判那天，赵磊提前到了，坐立不安。当他看到冯双不是一个人来，身后跟着一位穿着干练、气质沉稳的中年女性时，正是张律师，心里咯噔一下。双双这位是？赵磊勉强笑着问。冯双落座，神色平静。这位是张女士，我的朋友。他含糊带过，直接进入正题。赵磊，今天找你来，是想彻底解决我们之间的问题。赵磊看着冯双陌生的眼神，心里涌起不祥的预感。双双，之前都是我的错，我改，我真的改。小倩已经送走了，妈那边我也说好了，我们回家吧，好不好？冯双摇摇头，从包里拿出一份文件，推到赵磊面前。回家？回哪个家？那个让我受尽委屈、毫无尊严的家吗？赵磊，我们今天不是来谈和好的，我们是来谈。他顿了顿，清晰地说，离婚条件的。赵磊的脸色瞬间变得惨白，他难以置信地看着冯双，又看看那份标题为离婚协议书草案的文件，终于意识到冯双是玩真的，而且是有备而来。一场关于财产、关于过去、关于未来的谈判，在这间安静的咖啡馆里正式开始了，而冯双牢牢掌握着主动权。